嗨，欢迎回来，我是驴子。三星第5代的折叠手机正式登场啦！随着发表前的各式外流和预测，有一派人说这是大改款的一代，有另一派人则觉得这才是折叠该有的样子。究竟今年的 Galaxy Z Fold 5、Z Flip 5的实际表现究竟如何？有作答外流表格的朋友，现在可以把考卷拿出来一起对答案了。今年的 Galaxy Unpacked， 三星发表了3个系列，总共7款产品，包括左右开合的 Galaxy Z Fold 5，以及上下对折、外萤幕变超大的 Galaxy Z Flip 5，还有新的 Galaxy Watch 6系列，以及睽违2代正式回归拥有实体表圈的 Galaxy Watch 6 Classic， 以及 Tab S9 系列、S9、S9 Plus、S9 Ultra 3台平板，并且平板3台全系列都换上了 Dynamic AMOLED 2X 的萤幕。手表和平板，我们之后会独立出节目详细聊聊。本期节目主要会带大家专注在手机上的更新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手机的部分喽。往年我们都是先从大致的 Fold 看起嘛，但今年我想从小只的 Flip 看起，也就是今年大改款的 Galaxy Z Flip 5。这次在外观上主要有3个大改变，我先帮大家画重点，然后再展开来聊。第一，外萤幕变超大。第二，换上了全新水滴转轴，官方正式名称叫做双轨转轴模组，所以折痕稍微浅了一点点。第三，也是受益于新的双轨转轴模组，这次在合上的时候几乎已经做平了，不会像先前几代中间会有大缝隙的存在，也让折叠起来的机身厚度从上一代的 17.1mm 降到了 15.1mm， 也就是降低了 13% 的厚度，拿在手上绝对有感。好，那我们先说第一个重点，外萤幕。从上一代大家熟悉的 1.9 寸小萤幕换成了 3.4 寸的封面萤幕，放在旁边一对比就非常清楚了，反正就是大超多。如果无法感受有多大的朋友也没关系，简单来说就是直接在外萤幕打字回讯息也没问题，这么大。没错，这代的封面萤幕是可以回讯息的，你要用打字、语音输入都可以。没错，我知道大家现在冒出很多问题，但别急，一个一个来。问题一，你说外萤幕可以打字回讯息，那可不可以开第三方 App 啊？答案是可以的哦。三星目前直接把开启 App 的选项做进设定选单里面了，所以只要设定好你想要在封面萤幕上使用的 App， 就可以直接在外萤幕开启。虽然目前不是所有都可以，不过像是看看 YouTube、Netflix 也是没问题的。或是你想要在封面萤幕直接扩音打电话也可以，反正不只是萤幕变大，而是以往想做的事情几乎都能做了。我猜以过往 Flip 的经验，应该很快就有第三方的工具，让所有的 App 直接登上外萤幕。我这边也简单列出，像是基本的电话、行事历、天气、录音、计时器、Google 钱包、Samsung Wallet 直接信用卡结账也很好用， Spotify、咖啡 Launcher 等等，有小工具或是可以直接开启 App 使用。问题2，这个大萤幕为什么不做成长方形，而是要做成类似资料夹形状的萤幕啊？在我们体验之后，有3点可以分享。第一，三星的界面设计其实都以深色为主，所以其实你平常真的很难看到整个萤幕的形状，除非你刻意把桌面改成满版显示。第二，接回问题，我刚刚不是说外萤幕可以使用各种 App 吗？没错，那既然可以用 App， 怎么可以缺少 Android 的主画面和返回按键呢？这个小切角，一来可以提升萤幕占比，二来也可以巧妙的把功能键放在这个位置。好处很明显，就是不用占到上排的显示画面。你想想，如果少了这个缺角，占掉了一排显示空间，感觉就很浪费啊。第三，这个小缺角也有类似灯导的功能。打个比方，你在外萤幕录音的时候，切回主画面，这个小角落就可以显示你的录音秒数，点一下就可以快速切回录音界面。或是计时器也是同理，小角落也会显示，算是实用啦。但我觉得就是加分选项，主要应该还是为了放功能选单。最后一个，大家会不会觉得这样左右滑动切换功能太慢呢？当资讯卡多了，好像有一点。这也是大萤幕的优势。三星加入了全新的手势，只要2指轻轻一抓，就可以一次预览所有工具，对于快速切换方便超多。问题3，下拉选单呢？对，这次下拉选单基本上你要的功能也都有，拉下来给大家看就非常简单明了了。不过目前按钮只能开关，无法进阶设定。问题4，拍照呢？这次一样可以把画面显示到封面萤幕上，但是画面更大，所以放在桌上自拍的时候会更清楚，或是你帮别人拍，别人看自己的表情也会更清楚。最后按2下电源键一样可以启动相机，就可以用主镜头自拍啦。因为萤幕更大嘛，所以调整工具列也被放进来，并且不管角度，不管你怎么拿，系统都会自动转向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像这样翻开，
然后荧幕下半截就会变成类似握把的形状，然后直接开始你的 Vlog。不过目前我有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封面荧幕似乎无法切换成超广角，不确定是否为预览版的关系。那总之，希望三星之后可以加上啊。好了，好像讲太长了，外荧幕就先说到这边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这次在外观上最大的改变就是换上了新的水滴铰链模组，好处有2个：第一，折痕变浅；第二，这次手机合起来几乎没有缝隙了，无论是 Fold 5还是 Flip 5都是。对比上一代的 Fold 4，这个厚度差异应该非常明显啊！当然，你硬要凑近看，就是很细很细的缝隙啦。但这个相机是拍不出来的，你只能到现场去贴着缝隙看。别问我怎么知道的。不过关于折痕变浅这一点，我觉得在小折，也就是 Flip 5上面是有一点点改善，但跟4代对比，我觉得没有差到非常多。肉眼和触感有变浅，但其实4代就有改善过一次了嘛，所以没差很多。但这次是在变浅的同时，也变宽了一点点。这就是水滴铰链的特性之一，而大折就比较有感了。从画面上可以明显看到 ，Fold 5的折痕平了不少，无论是触感或是视觉上都是。这个大家到时候到现场去看最清楚。但其实你正着拿本来就看不太到，这应该算是折叠用户的共识，大家就去现场体验吧。并且今年的 Flip 5同样拥有三星折叠招牌的 IPX8 防水等级，而在荧幕上还是要带下规格。外荧幕采用的是 3.4 寸60Hz 的 AMOLED， 并且根据三星的数据，亮度表现很强啊，峰值亮度来到1600尼特，也就是太阳下也不用担心。内荧幕同样采用的是一块6.7寸 Full HD Plus 的 Dynamic AMOLED 2X 折叠荧幕，并且支援1到120Hz 的智慧更新率调节，可以一定程度的带来续航的提升，并且这块荧幕的亮度也来到了峰值1750尼特的顶级水准。反正亮度、色域、色准，我们之后有开一定会测，这个不用担心。外放一样是双喇叭。另外，这次也有新的 Flex Mode 选单，你也可以点击左下角这个按钮，开启和关闭折叠选单。相机部分，上一代的 Z Flip 4就有提升过一次了，所以这次就是沿用那颗新的 f1.8 1200万画素的主镜头，拥有 OIS 光学防手震，搭配1200万超广角的组合。折叠的体积本来就比较有限，这边也好奇大家觉得要再缩减电池放第3颗长焦，还是2颗对折叠的目标用户来说就够了呢？效能上同样搭载了 Android 救世主的 Snapdragon 8 Gen 2 per Galaxy， 搭配8GB 的 RAM， 并且提供256、512GB 两种选择。续航上跟上一代一样都是拉到3700毫安时的版本。根据今年 S23 最小支3900毫安时的续航也不错的经验来看，这代 8 Gen 2的 Flip 5的续航也是我很期待的项目。不过这就是后续帮你想起来测。快充上 Z Flip 5也支援25瓦快充，支援无线充电，侧边实体指纹辨识，有粉、灰、绿、米白4种颜色可以选，这次的绿色应该是我的首选。接着我们进入重头戏 Part 2， 也就是 Galaxy Z Fold 5。首先看外观，跟 Z Flip 5一样，都换上了全新的双轨转轴模组，所以缝隙不见了，机身也做平了。重点是展开来的机身也超级薄，只有 6.1mm。6.1 是什么概念？除了拿在手上超薄之外，让大家感受一下 ，Tab S8 已经够薄了吧？还有 6.5mm，S23 7.6 ，iPhone 14 Pro 7.85，更别提 S23 Ultra 是 8.9mm。而折起来的厚度也从上一代的 15.8 降到 13.4mm， 配上这个 Fold 系列折起来招牌的窄机身，这代的手感无论是展开还是合起来，真的都很可以。重点是，因为这次铰链把缝隙做平了嘛，所以左撇子的各位用户，这次的 Fold 终于是可以到现场摸摸看了。此外，还有一个改变，就是机身变薄了，相对的，你会感觉镜头是不是变凸了？但其实没有，厚度跟上一代差不多，只是一来机身变薄，二来三星也降低了金属阶层的厚度，所以感觉相机变凸了，但实际上差不多。还有一个亮点，就是重量从上一代263克降到253克，什么概念？大荧幕代表的 S23 Ultra 是234克 ，iPhone 14 Pro Max 就是240克，这个重量差距也是越来越小了。如果传闻中的 iPhone 真的出了 Ultra， 那真的有可能带来三星 Fold 折叠和 iPhone 大荧幕的重量历史性较差。不过说真的，三星这个重量和最轻的折叠还是有一点点差距，但以这个分量的机器来说，这次的减重的确是有感的，并且折痕是真的比 Fold 4更浅了。这边也直接对比。我们这边为了让大家清楚看见，都有刻意去反上阴影。而 Fold 4这边不是因为上面有灯，所以折痕才变亮，而是因为 Fold 4真的比较深，所以它的折痕也反出了一点光线，这样看就很明显了。
反正大家到现场去看，一定会比这个感受更浅。我这边也在比5代的大折和5代的小折，可以看到大折这边是真的比较浅。好，看回来 ，Fold 5同样采用 Armor 的铝合金侧框，搭配上目前最新的康宁大猩猩 Victus 2玻璃，同样拥有 IPX8 的防水等级。接着来看萤幕 ，Z Fold 5搭载的是一块6.2寸的 Dynamic AMOLED 2X 萤幕，同样支援48到120赫兹的动态更新率调节，解析度跟上一代相同，并且三星今年同样维持了大家比较喜欢的这个宽度，保持了单手掌握的好体验。不过随着机身变薄，或许外幕在之后也可以稍微拉大一点点，但也不能太多，要不然就失去单手操作的体验了。对了，这块萤幕的峰值亮度也拉到顶级表现的1750尼特，今年三星放萤幕不手软哦。而在内页萤幕，同样搭载了一块7.6寸的 Dynamic AMOLED 2X 萤幕，这块萤幕就支援了1到120赫兹的动态更新率调节，并且同样提供了1750尼特的峰值亮度。同时，这一次的折叠萤幕同样采用了 UTG 超薄玻璃，以及内萤幕同样支援大家喜欢的 S Pen， 没有内建的机身，一样是塞硬体和电池优先。不过这一代的 S Pen 保护壳大进化，一来是比上一代的 S Pen 体积缩减了58%，回到了类似 Note 尺寸的大小，而非平板的尺寸。但是如此一来，它就变得超级好收纳。搭配今年的 S Pen 保护壳，现场初步玩起来的体验是又在更好的，并且这个一按就会弹开的设计也比之前的抽插设计好多了。不过好不好写，这就要之后长期玩再分享了。同时，内萤幕同样搭载400万画素的萤幕下镜头 UPC 2.0， 可以保证进光量更充足。此外 ，Fold 5同样拥有双喇叭。而在操作体验上，这个超好用的 Taskbar 一样保留，点击就可以快速切换不同 App。并且往上拖拉，也可以直接开启 App 的分割视窗。这次还针对弹出视窗有了最佳化，你可以直接把弹出的视窗往旁边一拉，它就会暂时隐藏在旁边，要用的时候就可以拉回来，比起它缩起来会更快速使用。相机部分还是那句话，折叠真的没必要塞1亿，给我旗舰规格就可以。所以上一代已经换过一批旗舰镜组了，这代主要就是更新上跟 S23 系列同样的 AI Object Aware Engine 的算法。也就是利用 Agent 2的 ISP、NPU 协作新的 AI 相机算法，这套算法在 S23 上挺好的相机表现，大家应该是有目共睹的。镜组同样是1200万的超广角 f1.8 5000万的广角主镜头，拥有 OIS 光学防手震，以及1000万画素的3倍光学长焦镜头，同样拥有 OIS。效能上 ，Galaxy Z Fold 5同样是救世主台积电4奈米 Snapdragon Agent 2 for Galaxy SoC， 搭配上12GB 的 RAM。储存空间有256、512、1TB 3个版本，后续要看台版官方的引进状况。效能上最令我期待的是，这次 Fold 5不只拥有 VC， 重点是这次这块 VC 的面积还大上了38%，所以在接续 Agent 2更好的能耗表现之下，又对更好的散热，这代的 Fold 效能我们之后会详细来测。续航上则是4400毫安时，支援25瓦快充、无线充电、无线反向充电，一样是好用的侧边实体指纹辨识，共有黑、蓝、米白3种颜色。这次一定是偏爱蓝色的。最后，邦尼很快的就会带来 Z Fold 5的深度评测，记得立即订阅邦尼，就不会错过最新的评测啦。也推荐大家回顾一下 Fold 1、2、3、4代完整评测4部曲，一次补完所有折叠的重点。而在售价上，目前尚未有台版上市资讯，后续请记得持续锁定邦尼啦。最后，所有邦尼团队的伙伴，还是希望台湾三星这次可以给出更有诚意的售后服务，或者跟着这次的上市，给大家一个有感的改变吧。该说的也都说很多了。好啦，本节节目就先到这里。这集我们也在有限的时间内，尽可能把重点都测完了。如果还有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底下留言。最后，节目制作不易，欢迎透过加入频道会员或是超级感谢按钮的方式，直接赞助我们，完成更多有参考价值的实测节目。谢谢你们，我是栗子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邦尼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。